在我骑自行车从阿根廷翻越安第斯山抵达智利之后，我决定暂停我的骑行，立马坐上大巴又回到了阿根廷安第斯山脚下，来见我的一位新朋友莫。我的旅途中结识过很多奇人异事、了不起的疯狂的人，这些人身上都有一个共同特点，就是他们都有着强大的精神力、强大的能量。这些能量多次帮助我重新认识这个世界。再后来我也明白，这个世上最稀缺、最珍贵的东西就是这种精神力量，疯狂的能量，可遇不可求。所以我知道，当我身边再次出现的时候，就绝对不能错过。莫和他的老婆孩子们正在骑马环游世界。莫是印度和法国的混血，出生在印度南部的法国殖民地区。他的妻子 Angie 是波兰人，他们在旅途中结识后生了2个孩子，接着带着刚出生的孩子一起骑马旅行。原计划从阿根廷的巴塔哥尼亚一路往北骑到墨西哥，可惜中途遇上了疫情，被困在了阿根廷门多萨。于是他们在安第斯山脚下用相当便宜的价格买了一块地，带着2个孩子、2匹马、4条狗、2只猫、1只羊、2只鸡、1只鸭一起生活在这里，从荒地上慢慢盖起房子，打算在度过疫情之后把这块地再卖掉，重新恢复旅程。看我视频久的朋友会知道，我1年前飞到南美也不是为了骑自行车旅行，而是想买1匹马在南美骑马旅行。但当我买完马之后，才发现骑马旅行比我想象的要困难太多，于是不得不放弃这个计划而改骑自行车。但这里大家或许会有一个疑问，为什么要骑马旅行？在很多年前，我结识过一位德国的长辈，现在有70来岁，他尝试过所有的旅行方式，走过世界上的大部分地方，然后跟我说，骑马旅行或许是最棒的旅行方式。于是我就把他的话一直记在了心里，直到去年我终于决定飞到南美买匹马。后来我把这件事说给很多朋友听，当作笑谈，大部分朋友都觉得我又傻逼又好笑，直到我把这个事再讲给莫和 Angie， 他们完全不觉得这是个笑话，因为根据他们多年的骑马旅行经验，这种旅行就是世界上最棒的旅行方式。90年代日本有一个很火的动画片叫《新世纪福音战士》，讲的是关于人类驾驶未来的机甲战士打怪兽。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叫做同步率，意思是驾驶人员和机器人之间有一个契合度，用来体现能力的高低。机甲战士不是冷冰冰的机器，也有自己的情感，可以和人融为一体。当我骑在马背上的时候，就可以很明显地感觉到这种人和马之间的同步率。在那个瞬间，人和马能产生某种特别的连接。马是很敏感的动物，能感应到人的气场和情绪。当你轻松愉悦的时候，马会感到放松；当你惊慌失措的时候，马也会感到紧张。这种和生物产生的连接是其他旅行方式没有办法做到的。这其实也可以解释为什么历史上所有有名的大将军都会有自己的专属坐骑。在我们的当下生活中，其实就有着很多比未来更加未来、比科幻更加科幻的事情存在，只是大部分会被人们选择性忽视。很可惜，骑马这项技艺正在被人们慢慢遗忘。可以预见的是，这个在人类历史有着几千年的传统，在接下来的50年里会不可逆地逐渐消逝，逐渐成为非物质文化遗产。因为在现代生活里面，人们更关心的是电动车、股票和移民。我到了莫的这块荒地上之后，一方面我和他讨教关于骑马旅行的经验，另一方面记录他的旅行故事。我打算为他拍一部纪录长片，再同时帮助他盖房。他们现在的目标是卖掉这块地，然后接着骑马骑到墨西哥，这可能会花5年、10年或者20年的时间。我也会持续来跟进记录他们的旅行。可以透露一点关于他的故事，莫和我同岁，他在印度和法国、英国都有生活过。在他20岁左右还是学生的时候，凭借着自己过人的商业头脑赚了不少钱，在伦敦最中心的地段买了一个大房子。后来因为看了《荒野生存》的故事，决定低价卖掉了房子，走上了流浪的生活。现在在路上已经10来年。另外说一下，这个电影是真他妈害人，我认识的很多有着很棒的旅行故事的人都是受了这个电影的影响。我也是因为看了这部电影之后开始怀疑城市的生活，走到荒野里面。奉劝各位谨慎观看。接下来我会在这个巴士上生活1个月，骑马、拍片、盖房子，之后再回到智利拿上自行车继续骑行。最后，如果有对这个故事、对这个纪录片感兴趣，且以后或许有机会参与进来的朋友，欢迎联系我。